蛋蛋。听到这熟悉的声音，楚风赶忙将意识投射到界灵空间，果然蛋蛋已经苏醒，正站在界灵空间之内。蛋蛋，你怎么这个时候醒了？楚风认真打量蛋蛋，他有些担心。蛋蛋上次苏醒还是楚风帮宋允偷东西，偶遇与仙徒之时，可那个时候蛋蛋原本在炼化宝物，是见楚风遇难，强行出关，也因此导致身体出现一些问题，所以后面闭关是调理身体。而楚风知道蛋蛋哪怕修炼之时，也是能够感受到楚风所遭遇的一切，他担心就担心蛋蛋是想帮助楚自己再度强行出关，对其身体又造成负担。别看了，本女王好得很，快打开界灵大门，接下来交给我就好了。蛋蛋美貌依旧，可眼中怒火涌动，迫不及待的想要出去教训百里紫菱。可楚风仍有些不放心，发什么呆呢？快一点啊！不是说过了，本女王会为你撑腰吗？若不给她一点教训，还真以为你好欺负了。蛋蛋说道。好。见状，楚风也不犹豫，他对蛋蛋一直以来都非常自信，既然蛋蛋要出手，他也觉得百里紫菱在劫难逃。于是楚风将界灵大门开启，先前界灵大军已经被楚风及时收回界灵空间内，所以楚风此刻再度打开界灵大门，人们很是不解，难道楚风真的还打算强行战斗？那是，可是很快人们脸色变化，因为这一次没有气势磅礴的修罗大军，而是一道较小的身影，黑色羽毛的短裙，光着小脚丫，看起来就像是人畜无害的小女孩。尽管先前的修罗大军人数众多，可人们也能够分辨得出，此时出现的界灵先前并没有出现过，不因别的，只因蛋蛋太美了。如此场面，倾国倾城的美女也来了不少，可无论是怎样的美女，在蛋蛋登场那一刻，无一例外皆是黯然失色。这样的美丽的女子，无论男女，只要见过一次，都将过目不忘，就连百里紫菱都看得入神。狱宗的听好了，你们非要分个胜负，但本女王出手会很重，你们可别事后唧唧歪歪。输不起。蛋蛋说话时看向即墨千舟，当然可以，但既然是双方交战，就应当公平起见，你既想下狠手，那也要做好身负重伤甚至死亡的准备。即墨千舟果断应下，甚至态度嚣张，他并不觉得百里紫菱会败。等一下，百里紫菱忽然开口，看向楚风。楚风，你是根本没有能力与我打，只打算用界灵来与我打是吗？而还不待楚风说话，蛋蛋便抢先说道，界灵本就是界灵师能力的一部分，能征服界灵乃界灵师的本事，你是只顾着搞邪门歪道，连基本的常识都没有吗？我与你主子说话，要你替他回答吗？百里紫菱说道。他完全可以代表我。楚风说道。那坚定的眼神，略带得意的表情，都让人们意识到，这位美到让女子都想多看一会的美女界灵，多半是楚风的王牌，拥有非凡的地位。这也让人们好奇，这只界灵到底有着怎样的实力？好，还真是主仆一条心。百里紫菱将目光投向蛋蛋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便与你对话。姑娘，刚刚你提出你会下重手，那我提出一个条件，应该也不过分吧？百里紫菱问。你没资格，若不敢打，跪地求饶，可以再苟活一阵子。蛋蛋说道。好，还真是够猖狂的，但是我想说的话还是要说的，万一你也觉得合理呢？我觉得你长得不错，性格我也喜欢，若是你败了，便归顺于我，可好？百里紫菱问。你不配。蛋蛋道。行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将你抓过来。百里紫菱说话间，对着蛋蛋一指，其身后的百万大军便齐刷刷地向蛋蛋飞掠而来。见状，蛋蛋美眸变化，这一刻，在场的真神境高手都能感觉到蛋蛋的气息。一品真神，可也正因感受到蛋蛋的气息，他们第一反应便是蛋蛋要如何赢。毕竟刚刚那4品真神的强大界灵都败了。可下一刻，蛋蛋长发舞动，黑色气焰爆发而出，瞬息便将那来到近前的百万大军吞没。紧接着，惨叫响彻，在黑色气焰中，那百万大军仿佛丧失了战力，只能不断挣扎。可挣扎无用，没过多久，百万恐怖的大军便皆被黑色气焰吞噬炼化。他竟能将修为提升3品，好强大的界灵！此刻，人们终于明白为何蛋蛋如此自信，因为眼下蛋蛋的修为已不是1品真神，而是4品真神。哟，还真是厉害，难怪如此嚣张。可若是这样便觉得能够就赢我，未免就太小瞧我了。我可不像你的主人那般没用。话罢，百里紫菱意念一动，周身黑色气焰升腾，自其身上的结界门内又密密麻麻地射出红色气焰。那红色气焰也在眨眼之间再度化作百万大军，与先前被蛋蛋炼化的百万大军一模一样。人们才明白，那百万大军的本体应该是在百里紫菱体内，除非杀掉百里紫菱，否则那百万大军也无法被真正抹除，可以无限重生。邪门歪道还真是难缠。刘阔眉头紧皱，意识到百里紫菱很是棘手，可蛋蛋却依旧面色不改，伸出手掌指向百里紫菱。破！话音响彻，一道黑色气焰自蛋蛋手指飞掠而出，速度之快，百里紫菱还来不及闪躲，那黑色气焰已是进入百里紫菱的体内。百里紫菱第一反应也是无比慌张，因为他是真真切切被击中，能感觉到一股强大的能量进入了自己体内。可是很快，他却感到难以置信。当确信一切之后，反而是放声大笑。这一幕看得众人迷茫，明明被那样一击击中了，
为何安然无恙，反而发声大笑？难道是疯了？看来你是改变心意了，要转头于我了是吗？不然为何你使用如此厉害的手段，却只是为了增强我的生命力？百里子灵此话一出，众人更感意外，那一击竟是增强百里子灵生命力。一时间，人们纷纷看向楚风，也都怀疑这只强大的戒灵是发现百里子灵强大，准备叛变了。可却发现楚风不仅毫不担心，反而嘴角带笑，那是讽刺的笑容。对于蛋蛋，他显然有着无比的自信。你真的愚蠢，不仅天赋不如楚风，这脑子甚至不如王强。蛋蛋此话一出，原本重伤的王强竟不知哪来的力气，抬起了头看向蛋蛋，那个眼神非常不服。而蛋蛋则是继续盯着百里子灵，愚蠢的丑八怪，仔细感受一下，除了那增强你生命力的力量，是否还有其他？话罢，蛋蛋那对准百里子灵的手掌猛然握紧，砰的一声，鲜血喷溅，百里子灵的体内释放出了无数条黑色的线，那黑线形成一条牢笼，而在那黑线牢笼自其体内掠出之际，也将百里子灵切割成了无数碎片。短暂沉默，无比凄厉的惨叫响彻，那竟是百里子灵的哀嚎，并且哀嚎的声音非常有力。难道此时许多人都想到了一个真相，而这个真相令他们毛骨悚然。增强生命是为了让百里子灵更清楚地感受痛楚。直到此时，人们才意识到，蛋蛋可不是看起来那么人畜无害，在那无比美丽的皮囊下，藏着一个无比残忍的恶魔。